小水滴折射生活无限精彩。北温哥华是大温地区喜欢徒步者的天堂，光是 Grouse Mountain 松鸡山山脚下的 Lynn Valley 林恩峡谷就有数十条 trails。今天推荐一条适合大多数人走的 trail，Second Canyon Viewpoint Loop Trail。它距离温哥华市中心仅20分钟车程，长度只有3公里，虽然有些爬坡和台阶，算是中等难度的 trail， 但比较好走，6岁以上的小朋友绝对没有问题。最重要的是，这条 trail 的景色棒极了。你看它的起点 Capilano Lake Regional Park 的景色足以让人惊艳，层峦叠嶂的群山环抱着清澈幽静的 Capilano Lake， 湖面平静如镜，倒映着山顶披着白雪的 Lions 和 Grouse Mountain。今天的阴天天气让这里宛如一幅水墨画，若是晴天，蓝天白云，雪山碧湖，则是另外一幅美丽的画面。湖畔盛开的野蔷薇香气四溢，把这幅美丽的风景画点缀得更加令人赏心悦目。湖畔一大片碧绿的草坪，吸引了不少游客在此野餐嬉戏。其实 Capilano Lake 是一座大水库，为大温地区提供40%的饮用水。它南端的 Claflin Dam 大坝建于1954年，将 Capilano Lake 和 Capilano River 分隔开来，两边的景色对比鲜明，一边是静如止水的湖面，另一边是气势磅礴的白色激流。我们沿着大坝漫步，俯瞰从泄水道奔涌而下的水流轰隆隆地冲入山谷，不禁赞叹它的壮观。我们沿着水坝尽头的一小径走入一片茂密的原始森林，这里有高耸的松树和古老巨大的树桩，展示着一种大自然的神奇和时代的变迁。这棵倒下来的大树上面既有一个洞，还上面长了一个这么高的细树。这是一个有几百年大的树，但它现在倒了，那边是它的根，然后这边这个树干被劈开来了，形状非常怪异。你看这旁边这棵树也很大呢，那里还有依附在树木上的苔藓和菌类，像可爱的装饰品一样点缀着大森林。这条小路就通往 Second Canyon Viewpoint 观景台，从这里可以从低往高仰视从大坝如瀑布般奔流而下的激流。如果有阳光，还可以看到一条彩虹横跨绿色的山谷。那边是三文鱼养殖场，你看那边还有人在钓鱼呢。站在这座很有特色的木桥上，可以看到那边的一个小水坝。沿着木栈道拾级而上，我们继续探索大森林的美景。最后我们回到了 Capilano Lake Regional Park， 我们看到许多家庭在大草坪上野餐，空气中飘来一阵阵 barbecue 的肉香，看来是时候回家填饱肚子啦。小水滴折射生活无限精彩。